现在就脱开了，断掉了，车子就会可能原地打转，非常可怕。是什么让黄师傅觉得如此可怕？当我们的老车或者公里数比较大的车子啊，一旦底盘有异响的时候，而且这个异响平时没听到，突然它出现这个异响的时候，一定要去检查维修。这辆老的现代开了将近17、18万公里了，就是跟我说黄师傅，我就是掉了个头，叭出了事。那怎么回事呢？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一个就是他这个车子换下来的上托架，这是个上托架球头断掉了，仔细看一下，来，它是这样的，现在就脱开了，断掉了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个崭新的印记。前几天他就告诉我，黄师傅，前几天开始响了，这边都是老的印记。断是哪里断呢？从这里开始断，然后在这里给断，最后拐弯的时候，啪，从这里开始断掉了。这是更换好的上托架，也就是说在这个地方断掉了，在后背断掉了，这个很可怕的。如果一断了以后，上面的两脚就会直接带着轮胎，整个轮胎就会往外一翻。万幸的是，这个车主他是在准备上班的时候发生了这个情况。我们设想一下，如果在快车道上或者在高速公路上碰到个坑，碰到一个石子，这个东西就会瞬间断掉。那个时候车子如果有50码、80码、100码的时候，是非常非常可怕的，不可想象的。整个轮胎一撇掉，车子就会可能原地打转。非常可怕，所以说我们碰到这种事情以后，发现自己底盘有这个异响的时候，马上到你修理厂去，叫师傅仔细检查，检查完了，修理好了，没有声音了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放心大胆的开车走了。